大家好，为大家展示的是 Sony CDX GT 500 USB 的机型本身有 CD、USB 还有 AUX。那我们前面板你看 USB、AUX 全部都没有插，保持干干净净的那我们已经改装成蓝牙音乐主机，直接为大家展示这个音色他来听我的演唱会，在17岁的初恋第一次约会，男孩为了她彻夜排队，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一对。我唱得他心醉，我唱得他心碎，3年的感情，1封信就要收回。他记得月台汽笛声声在催，播我的歌陪着人们流泪，嘿嘿嘿，陪人们流泪。他来听我的演唱会，在25岁恋爱是风光明媚。好，展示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赏。